现在我们来看到这个非常清澈的水池，它可是很有名的东岳泉水哦。夏天的时候，很多人到这里来泡冷泉。既然我们已经来到了东澳，那么我们一定要来泡一泡这个冷泉，很有名的哦，叫东岳冷泉。这个泉水非常的清澈。在东岳冷泉的上方，我们可以看得到铁道，这个就是北回铁路。这个方向是从台北的方向到花莲的方向，然后我左方看到的是从花莲回台北的方向。我们现在看到一辆列车从北回铁路经过，这个列车是要回台北的哦。